海海人生在流行歌曲第三册72页，这是一首由张国荣所作曲的一个曲子，所以它原来是广东歌，陈盈杰把它填上这个台语的歌词，后来呢在台湾也很受欢迎这个曲子。好，那这个曲子呢要请大家要注意的是呢，上滑音跟下滑音的运用。上滑音的意思呢是从比较低的音往高的音滑，下滑音的意思呢是从比较高的音往低的音滑。好，那尤其在哪里用的多呢？在第四行，好，那个72页的第四行，拉哆一个上滑音，哆哆拉一个下滑音，咪嗦一个上滑音，嗦咪一上一下。先从这一行开始练起，那现在我就来示范一下这首《海海人生》。